将于2018年大年初一上映的魔幻爱情喜剧《西游记女儿国》发布倾国倾城版海报，赵丽颖国王造型首次曝光。海报中，赵丽颖飒爽登场，尽显王者风范，与身后女儿国俊美山河及恢宏宫殿交相辉映。赵丽颖金光灿灿的王冠与沉鱼落雁的妆容珠联璧合。赵丽颖不仅依靠众多电视剧作品和角色收获人气，在北京大学生电影节上，赵丽颖荣膺最受欢迎女演员奖。首次曝光的女王海报上还透露，《西游记女儿国》已经提前9个月锁定了 IMAX 版本。